不多可以了，我们放我们的牛肉进去煮一会儿，煮几分钟就好了，就可以。因为我只切了一点点，怎么这么多？先干一口牛肉。大家好啊，我是小杰哥，单人单车骑行新疆阿勒泰的地区啊，昨天找到一个非常哇塞的这个废弃大别野，这里面非常的暖和，现在更暖和啊！现在你看，外面，阳光明媚的这个阳光照在这个屋子里面，把这个屋子照得非常的暖和，都有点舍不得走了，但是也要往前面走啊。东西已经收拾完了，然后卫生也简单的打扫了一下。很多人说为什么不把这个房间卫生打扫干净了再走？我基本上就把我自己制造的垃圾，处理掉，这样就行了。因为这是废弃的房子啊，我不可能住一下还给它全楼搞一个大扫除吧，对不对？住过了之后，把房间收起来整洁一点就 OK 了。然后，如果是那种，比如说人家闲置的房子没有废弃掉，暂时不用的那种房子，里面很干净的时候，就是基本上我出来的时候就会把卫生给人家打扫的跟原来一样，就是我住进去的时候一样，不留下任何一点垃圾。好吧，我们今天就往福海县出发了，还有20多公里，今天压力不是很大呀。门一打开，这个外面这个冷空气就很明显了。这路上这些积雪都晒不化吗？这种阳光都晒不化吗？今天这个路也不好骑啊。这机动车道的这个雪是完全化完了，但是旁边这个辅道，这个骑行道基本上这个雪就没有化，有点滑，我只能朝着这个白线边缘走一点。就不怎么拍视频了，危险。又是骆驼，在新疆这边好多骆驼，大部分这边的骆驼也是用来产奶呀，或者是拿来吃的。这个积雪路面好像骑完了，这边就要安全许多哟。这整天正当阳的太阳都是斜射的，怪不得这边会这么冷。我们一直往南方走的话，太阳就会大一些，温度就会高一些啊。最怕这种国道上这种大货车了，太快了，有些比这个还要快。今天的气温是零下10度啊，但是体感温度会高一些，体感温度可能是零下7、8度吧，还好，今天骑起来。那里又有别墅，算了，不找了，才出发没多一会儿，又找别墅住下了就。这一路上的废弃房子太多了，这个树背后也是，然后对面也是。这个天气冷啊，看到这种路边上的废弃房子，就莫名的有一种兴奋的感觉啊。但是今天到县城里面，我吃了2顿方便面了，要改善一下伙食了。兄弟们已经到这个福海县了，在这个农贸市场买点东西，已经买好了，买了点蔬菜，买了一点牛肉，这边牛肉更便宜了，44一公斤，还是眼肉啊。之前在到超市里面，我记得这个眼肉要80多一公斤就要吊笼，
我过来的时候发现了一个应该是很好的露营地，走吧。就这个地方啊，有一排房子，然后这个房间非常的干净，而且还有床。这是以前人家的项目部，应该是。这是别人的项目部。然后我看着这个项目的那个楼盘，我去买菜的时候，我看见那个楼盘已经修好了，这里就应该是暂时闲置下来了，一个人都没有，条件非常的好，又可以在里面，他的床把床一铺就行了。把这个床铺一下，最神奇的是，这个房间居然还有电。现在这个电灯不是很亮了，太神奇了。人家还没来得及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电动工具的电池，给人家讲好，有点电还是可以。床铺一铺，哎，感觉这个床是不是短了？我又换了一个房间了，这间房间更舒服一点。把睡袋都拿出来晾一晾。先把米饭焖起来呀、买菜的时候在厕所接了2桶水。把牛肉切一下。这个牛肉确实便宜啊，又好又便宜。把刀给磨一下，这个金刚杵。哦，简单的磨一下都快得多啊。
香菜也要洗一下，这个大香菜干净一点，那小香菜太难得洗了。米饭已经焖好了，我们炒一下这个底料，就牛肉就烫进去就可以了。放点油。哎，我迷人的豆瓣酱来到这里。这个必须搞一点。再把这个，还有半坨火锅底料。姜蒜、火锅底料、花椒，这个有点呛，先炒一下，简单的炒一下就可以了，让这个火锅底料化开就可以了。可以，我们开水。飘过的小辣椒也要搞里头。差不多可以了，我们放我们的牛肉进去煮一会儿，煮几分钟就好了，就可以。哎，我只切了一点点，怎么这么多？这牛肉煮好了，怎么样？看一下，几分钟就好了。哇塞，这个你都不敢想象有多下饭。开饭了，兄弟们！你说这房间有多冷？有点东西都是烟雾缭绕的一个房间里面。感觉都有点饿过了，刚刚的时候感觉很饿，现在都没说饿了。米饭也可以了，火开小一点了，现在就。先干一口牛肉。麻辣滚烫啊！加点香菜进去。太爽了这一口，有人懂这一口的含金量吗？这视角站在旁边来，整个房子都起雾了，怎么会这样？这个房间很冷啊，但我吃的东西还不觉得冷。
太下饭了。这牛肉配香菜真的太好吃了。好吃。哦哟，吃顿饭搞得这个烟雾缭绕的，这么冷吗？这间房子？刚刚吃完饭，你看这个玻璃上全部结冰了，你看这个铁皮房就像一个大冰箱一样，该补的电全部给它充上。今天这个运气又非常不错，然后能找到一个这么好的地方，明天的时候把这个卫生更加打扫干净，就继续出发了。现在往乌鲁木齐方向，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小杰哥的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吧。